上一期拿后期始终没有喝到真正的冰可乐 ，Cap Cooler Testway 的主观综合评分是5分，而643名网友给出的平均分是3.1分，其中居然有12个网友给了10分。来自哔哩哔哩的网友无名才说，这东西你得把卫生搞好，用完要消毒。等等，我走错了，不好意思，大家当无事发生。没走错。道理其实是一样的，经常接触皮肤嘛，也要消毒的。来自 YouTube 的网友 Let's Rock 说，题目在这期视频中，拿后期一共喝了几瓶可乐？这个我倒没算过，不过第二天就胖了3斤。本期我最终没有选择2018款 iPad， 这是全副武装的 iPad 在我的办公桌上的样子，而这是我下班或者外出时的操作。如果讲究轻办公的颜值党，有没有种草？我觉得逼格是有的，虽然裸机外观并没有什么独到之处，即便这个玫瑰金我也无动于衷。但是被我这么一捯饬，便携实用性都刷刷的往上窜了。老实讲，2018款 iPad 就性能来说已经够用了，我甚至用它剪片子，你看，并没有什么不对。在没有比较的情况下，你并不会感受到难以忍受的卡顿。肯定不会这样卡的，最多也就是闪退一下。它的屏幕应该是最大的槽点，或许你以为最大的缺点在非全贴合，但我很负责任地告诉你，这点并不会在实际使用时对你产生很大的影响，你甚至都不会发现有什么不对，而阴阳屏才是让你最为恼火的。就外观来说，2018款的 iPad 因为屏幕下陷，使得机身厚实了一些，让它看上去、摸上去都是老皮囊装老酒的感觉。所以紧凑、干练、先进、未来这些词跟它都没有关系。拿着它，你会有种拿着1代机的感觉。好吧，我们说重点，它以2000出头的价格支持 Apple Pencil， 做所有 iPad Pro 能做的事，看打动你了吧？想要完整体验 iPad Pro 功能又想节约的朋友，可以考虑考虑。好吧，让我们看看南后期这个艺术家拿着它每天都在做些什么。为什么我要说艺术家呢？后面你们就知道了。今天我会写写稿子，开开会，讨论点东西。然后随便捡点东西啦，你看是不是很简单呢？使用 iPad 浏览网页与电脑浏览最大的不同在于，有些网页会显示为移动版，当然你可以强制重新显示为桌面版，不过有时候也不灵。一些有特殊功能的页面嘛，iPad 就完全傻掉了。所以我们要轻度浏览，轻轻的浏览。找到有用的网页，存 PDF 到印象笔记里，用笔圈重点，然后摊开键盘写稿子。因为没有 Smart Connector， 所以配合 iPad， 你只能使用蓝牙键盘，屏幕键盘做长时间录入。傻子才会这么做。键盘与 iPad 分离还有一个好处，一个人晚上捧着看电影时，就不会有多余的重量。你说这个键盘呢？看看往期节目，手感还是挺不错的哟。每一期的文稿中，我们会加入一些铁丝的评论，这时候插入图片也还是算灵光，和编导一边聊一边改也行。就这些工作来说，性能和操作与 MacBook 并没有多大不同，甚至更随意轻松。更轻松谈不上，更简陋倒是真的。但是如果老板要你马上搞出个花哨的文稿，需要打开一堆窗口查很多资料，那么这时候你掏出了蓝牙鼠标和你的御用鼠标垫，让我们组成电脑吧！哇，冰冰凉哎，好舒服哦！夏天就是要这样的鼠标垫。拿回去，你在哪里买的呀？不用
遍，你懂的。买199。那么这时候你掏出了蓝牙鼠标和你的御用鼠标垫，让我们组成电脑吧。也是没有卵用的。iPad 不支持鼠标定位，只能用手指。那些任务重、时间紧的工作，还是别用 iPad， 特别当你曾经是全场最佳的时候。蓝红旗，好了没？快了！蓝红旗好了没？快了！蓝红旗。所以 iPad 办公真的必须很轻。不过有时候 iPad 搞文稿会比笔记本电脑更称心如意。蓝红旗，那次见面会的 PPT， 我希望大大的不同，要更生动、活泼，还要规避一下字体的风险。干得好！刚才你动作慢的事情，我都不追究了啊。幸好我还有支笔。好的，老板，保证完成任务。iWork 套件已经全面支持 Apple Pencil， 新版 iPad 也能享用。点一下，画画；点一下，动画，真的很爽。你能做出很多这样的灵魂画师在线的动画。但是如果这些换作电脑来做，我想应该比 iPad 复杂不少。说到笔，大家会担心延迟问题。那么事实是，比较 iPad Pro 1代效果，看延迟和响应并没有什么不同。所以这根笔，你能画画、写书法、记笔记，很方便。但是这里面有一个重要的因素，那就是像我这样优秀的艺术家，才能拿着这支笔实现这些功能。如果你不善于用笔，那么这些优势你就不是什么优势了。蓝红旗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们不是在外地出差吗？出差？这地方怎么看起来这么眼熟啊？不要在意这些细节，我用手机拍了一些素材，在这里，你粗粗的点一下喽。当我们使用 Testify 最牛批的设备 Filmic Pro 拍完视频之后，只要点这里，就可以把素材备份到 WiFi 硬盘当中了。然后我就可以把这个拿给蓝红旗去剪辑了。素材在这里面？哦，牛！这个 WiFi 移动硬盘可以当做 iPad 的御用存储设备。你看，当我们打开电源，而 SSD 可以防震抗衰，通过自带的。老子不了解他要做的节目内容，你现在说个锤子！当我们拿到摄影师拍摄素材后，我们并不需要什么连接线，在 LumaFusion 中无线导入素材，然后就可以灵魂剪辑了。剪辑后的成片可以无线存入 WiFi 硬盘，以便腾空 iPad 的空间。虽然这么讲，但是如果你的 iPad 会用来处理视频和照片，我还是建议大家购买存储空间更大的版本。不过话说要超大空间 ，iPad Pro 吧。另外，现在的 LumaFusion 并没有可以导出 XML 给 Final Cut Pro 10的选项。如果在后续支持这个选项，那么 iPad 在 On the Go 的前期工作中会大放异彩。你们不知道我在讲什么，不必在意，非专业工作者也用不到。一天的工作也算是结束了。如果我用的是 MacBook， 其实，
它用起来也不一定比 iPad 复杂。如果我用的是 iPad， 除了那个 PPT 用笔的时候很爽，其余的事嘛也不比那个电脑轻松。唉，或许啊这两个都差不多。如果真的要完成重要任务，我会用我的 MacBook Pro， 无论是视频剪辑还是图片处理，都能更好的发挥我的专业性。而 iPad 只能做个雏形，或者意向性的打个样机。哦，对了，文件存储方面 ，U 盘不行，官方 USB 套件就是个只读相机文件结构的垃圾啊，没法往里写文件或者读取一般 U 盘中的文件。最好的解决方案就是 iCloud 云盘或者 NAS。WiFi 存储设备也能很好的配合 iPad 工作。后续我们会专门做期节目，看看这种外部存储设备值不值得买。这一代的 iPad 可以说是 iPad 的性价比之王了。针对教育领域推出，价格平易近人是最大的优势。如果你不是一个善于用笔的人，我不会推荐你购买。Testway 主观综合评分6.5分。看片追剧，1000来块的平板一样用。拿它来办公，其实局限性蛮大的，跟用个手机效果差不多，而且很有脱了裤子放屁的感觉。专业工作嘛，不谈了。iPad 在那几年盛行一时，填补了手机和电脑的中空区域。如今手机屏幕一再变大，性能也一再增强，电脑也更快更轻，已经让平板逐渐边缘化。而我所期待的不是填补中空的 iPad，而是替代电脑的 iPad， 不再是轻办公的 iPad， 而是 MacBook 的另一种形态。从这一点上说 ，Surface 的思考我很赞成，既是平板又是电脑，但是系统完成度太低。iPad 无论是哪种都太过局限。其实在我看来 ，iPad 已然过时。而目前我很期待的，如果有今年的全面屏 iPad Pro。不过，如果 iOS 没有改头换面的更新，依然无法满足我的期待。不过，有希望总是好的。或者在此之前，让我们看看它吧。二啊！这么二的我们居然熬过了3个年头，笑过，喷过，不要跟大将军的事比啊！摔过，高潮过。这告诉大家一个教训，就是永远不要把钥匙放在后备箱里面。就是没有被人骂过，是我们做的还不好，所以恳请大家骂我们吧。为了节目更好看，请在置顶微博或者微信公众号菜单中参与骂 Testway 活动，有你让我们进步。Testway 3岁，我还不够好。各位亲爱的朋友，你们有没有可怜一下南后期呢？但是没有关系，你们可以去啪啪啪南后期用过的这个2018款 iPad，让它回血。有需要的朋友们，23块3起拍哦，87076677已经开始了。今天又给大家上个新品香辣掌中宝，香得很哦。Testway新寻宝87076677，赶快去看一看。嘿嘿，那周二我们的智能杯已经成功的送出去了，那个小伙伴获得的哈，恭喜你！虽然我们觉得它并没得啥子卵用，但是你也可以像南后期一样喝哈儿冰镇的板蓝根噻，嘿嘿嘿。淘宝评论上一个电视，往往好几十百位相说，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已经开始变老。比如我越来越喝茶胜过喜欢喝酒，爱听老歌胜过听流行音乐，越来越回忆过去而不是畅想未来。可是吃了李后期的鲜花饼，我的脚步还能轻快地像18岁那样。我们的鲜花饼吃了以后迅速回到18岁。Testway， 帮你 try before you buy。